肠，你怎么了，小肠？大家好，我是一只美洲蟑螂，我已经活了305天，从没看过自己爸妈。我住在厨房的排水沟里，那里阴凉又潮湿，永远有吃不完的食物，根本就是蟑螂的天堂。像我这样的黄金单身汉，怎么一直都没有蟑螂女朋友呢？啊，这是什么？哦哦，我不行了！哦哦，是个妹，还是同种的？哟呼！接下来欢迎收看蟑螂爱爱教学。我们秉持着自己物种自己延续的精神，首先请先选择你需要的蟑螂交配模式：一夫一妻、一夫多妻、多夫一妻、多夫多妻。蟑螂交配第一步，母蟑螂散发出准备好交配的费洛蒙。第二步，公蟑螂请用触角确认对方的性别跟种类。第三步，再请公蟑螂背对母蟑螂，张开翅膀并露出你的生殖器。第四步，母蟑螂爬上你的背部，将舔食你的分泌物。第五步，这时请双方转身，尾对尾，放心交配。哦，原来如此，Come on baby， 我来了。